也是用心良苦了，我容易吗？就为了让你们听我唱会儿歌。海誓山盟都化作虚无，我是怕我就一个弹窗就又封下去了，一天老给我封，主播就是特别诱惑是吧？先吃点东西，好饿。我从早上到现在就啃了一个面包，在减肥，因为我最近胖了。我还差七个宝宝，你跳完舞不要清唱，因为我会有点虚是吧？就是那个我还差七个宝宝，有没有哪个小哥哥帮我过一下任务的？暗暗自喜欢，偷偷搭上从没完的坐立难安。没有吗？没有啊，好忧伤啊，好忧伤啊，真没有啊。我换一条裙子，我试试今天的尺度在哪儿，我就试一下，我要是弹窗我就马上改，我要是被踢我只要被捧就不被捧就算，我应该还好，我都可乖了。你俩就关系哥，你说我都跪下给他穿正服了，我也没招了。Thank you.